三次系主耶稣，第三次显现天主圣嘅日子。我哋已经嚟到圣诞节嘅尾声，听日开始我哋就会进入上年期嘅第一个礼拜。今日我哋庆祝主守世节，嗰啲嚟约翰道嘅人，多数系想悔改嘅罪人。我哋时时都话耶稣有嘅一切，除咗罪以外之外，都好似我哋一样。点解耶稣仲需要领洗呢？约翰都话比我强嗰一个要嚟，就连解佢嘅鞋带我都配。虽然系咁，耶稣都系受约翰施洗嘅。首先，耶稣喺约旦河受洗嘅时候，亦都同嗰啲认为自己系有罪嘅人一齐受洗。咁样唔系因为耶稣系罪人，而系因为耶稣都系好似我哋一样，系一个真实嘅人。佢想同我哋分享痛苦、苦难、快乐同埋幸福。同时喺耶稣受洗之后，天主俾佢传教工作嘅开始。耶稣将自己完全咁交托咗俾天主，承行天父嘅旨意。所以喺耶稣受洗嗰阵时，圣神接住一个形象，好似鸽子一样降喺佢上面，仲有声音由天上咁话：你系我嘅爱子，我因你而喜悦。今日是我们反省我们自己领洗的一个好机会。我们的洗礼是在耶稣基督的爱里面受洗，因此拯救我们脱离罪恶的权势。然而领洗不是只是说好女之前我们做了教友，而是一个人生的旅程的开始。更加需要在基督的爱里面继续成长，而透过教会团体中的生活，是我们领洗后可以感受基督的爱，一种非常重要的经验。我们不可以只是一个人或者是一个家庭就可以做教友，而是要积极参与教会里面的礼仪生活。我们每个人都被召叫为生活活的
活生生的福音，做见证人，做地上的盐。我们的洗礼是一个永无止境的召叫，去跟随耶稣。耶稣想透过我们使其他人都可以领受到祂的爱、善良和真理的光。这些就是天主告诉世人的信息，所以就让我们今天重申我们的信仰和跟随耶稣的承诺。求主耶稣使圣神充满我们，使到我们能够将福音的喜悦带给我们身边的人。主啊。